情相悅，要和他白頭到老，共度終生。辛苦你回去就這麼做，明日我派人拿着這封書信去跟王后提親。魏夫人籌劃得好周全。为了成全你們，總是要滴水不漏的嘛。我要是不写呢？那可就是你的不对了。明日一早，我若是拿不到這封書信，你那個弟弟可就一刀全了了，從此倒也乾淨。開門！開門！開門！快去禀報王后，說我有要事，必須馬上見她。稍等。戴帽姑姑，快帶我去見王後。你是故意為止，還是昏了頭了？大王有令，外人一律不准進入交房殿。那麻煩姑姑把王后請到門前。你安的什麼？你安的什麼心啊？王后心情愁苦，日夜難眠。今日好不容易能睡個午覺，你又來打攪。你有己無人，根本不顧王后有孕在身，又被禁足的辛苦跟煩惱。魏夫人讓永相令捆了小冉，說小冉違反宮規，要施宮刑。魏夫人眼下主持後宮，要殺要罰，誰能攔得住啊？何況秦宮有秦宮的王法，那魏冉被罰，該是事出有因。且不說王后正受挫折，大門都出不去，就算她還能說得上話，因為你們倆姐妹的關係而袒護你，定會被人詬病，還是回避為好。魏夫人捆小冉，是醉翁之意不在酒，她是要把我趕出宮去。哦，她用弟弟的性命來要挾我，逼我嫁給一個魏國小臣之子，說明日是最後期限，若得不到我的承諾，她就要對弟弟下毒手。這事可就難辦了。按理說，你是王後的陪嫁應使，婚姻之事輪不上魏夫人插手。可眼下王后被禁足，又身懷六甲，若硬撐着為你出頭，與那魏夫人糾纏起來，弄不好有了閃失，誰能擔待得起呀？你一向疼愛魏冉，定不肯叫她受苦，但不苦她，就只好苦你了。此事還是你自己做個決斷吧。戴帽姑姑，戴帽姑姑，你一定要幫我。戴帽姑姑，芈月，你可是公主身份，怎可給我一個奴婢下跪？我知道，姑姑一向不喜歡我，可眼下救人性命是大事，求姑姑一定要幫忙。王后已經自身難保，你還是不要連累了她才好。何況你芈月一向足智多謀，就算沒別人幫忙，你也能過了這個坎兒。戴帽姑姑，關門！戴帽姑姑，戴帽姑姑，戴帽姑姑，姑姑。這整日裡躺着，躺得整個人都軟了。再過幾日，小公子就要出世了。女醫治說，讓您沒事啊，多走動走動，免得生的時候太受罪。戴帽姑姑呢？戴帽姑姑，你剛才去哪兒了？是不是月兒來了？哦，是芈月，來給王后問安。聽說王后午睡就走了。也是，好久沒見月妹妹了。姐妹說話還要隔着堵牆，不如不說。再扶我在屋裡走走吧。
芈月只是一個小小的陪嫁應妾，母親竟然用這種手段將她逼出宮去。她雖然是一隻小泥鰍，卻總在這後宮掀起大風浪。王后欺辱母親，也是倚仗於她。除了她，這後宮會敞亮許多。聽說，王后已被禁足在交房殿，大權重回母親手中。那芈月再想作怪，又能將母親如何？君子以私患而預防之。既然她是禍水，當然不能留。論人品相貌，那芈月都是上上等女子，可母親竟然要將她許配給一個普通小厮。华兒，此事與你根本無關。難道芈月也給你灌了迷魂湯？孩兒覺得明珠暗投，實在可惜。你莫非是瘋了？竟然會有這心！她是王後身邊的應妾，隨時準備給你父王侍寢。若讓你父王知道你有如此打算，心裡會如何惱恨於你？太子之位，想都不要再想。可既然母親要讓她嫁給別人，為何不成全自己的孩兒？花兒，你可要想清楚，你是大王最看重的長子，日後是要繼承王位的。若想成親，也必須是和諸國的嫡公主聯姻，助你成大業。那芈月應妾之身，毫無背景，她能幫你什麼？母親，不必再說了。由此看來，這個芈月就是個狐妹子，在宮中更不能留。芈月，我已聽說你弟弟魏冉之事，這些人趁我父王不在宮中下此黑手，行事卑鄙。眼下王后雖自顧不暇，但只要她肯出面，魏夫人他們不得不忌諱她3分。可眼下，我想見她一面都不行。這麼說，連王后都不能庇護你了？魏夫人他們鬼祟伎倆，害小冉，就是為了害我。我豁出去了，大不了拿我的命去抵小冉的命罷了。你這是以卵擊石，眼下還不是拼命的時候。這是我的出宮令符，你拿上，去找我父王。他此刻在北郊行宮，騎馬去快些，悄悄走，不要驚動任何人。都已經什麼時候了，你還猶豫什麼？拿着。